陶云金被曝新恋情，才离婚不到三个月就有新欢了，心疼唐婉。有网友曝光曹云金和一名神秘白衣性感女子逛街，第二天还拍到了他用自己的车送该名女子去机场。据悉，该名女子为曹云金新欢，目前两人已经同居住在一起了，只有周末曹才会回北京演出，平时都会在深圳和新欢在一块，而且据说新欢已经获得了准婆婆的认可。没记错的话，曹云金今年六月份才和唐婉离婚的吧，女方哺乳期都还没结束，孩子才一岁多，曹云金就迫不及待的要离婚，现在看来大概就是因为变心了吧。第二天，曹云金用自己的车子送该女子去机场，本来头一天拍到照片大家还不确定，再拍到这里终于确定了，曹云金就是又继续新恋情了，也就是说才抛妻弃子不到三个月，他立马又有了新欢。据知情人士说，目前两人在深圳已经同居住一起了，只有周末曹回北京才分开，而且两人的事已经得到了男方妈妈的认准，真的是太为唐婉不值了。